夏天绝对不要错过度假的时候，就带着他们出去放假，然后尽情的让你的肌肤出来呼吸吧。这件短上衣呢是有点透视的感觉，尤其它这个蕾丝的感觉非常的漂亮，稍微有点透感的肌肤会非常的迷人，尤其拍照起来。如果你不是喜欢这么透的，那你就穿个平口内搭在里面吧，蛮可爱然后又很细致的一件。嘿，这边也有透感哦，带着小小的女人味。这边是松紧的，包含背后这个牛仔裤，它是属于蛮修身的一件中高腰牛仔裤，挺的那种布料，然后有点类似牛仔布料这样的扣子，就是设计感就比较特别。你们期待的包包来咯，竹编包啊，夏天一定要有啊。然后它这个里面是这样子有布的，所以不会刮到你的东西，就不用担心。今年就是一定要有像这样子的蓬蓬袖，它会让你的手这一段看起来特别的纤细，蓬的那个幅度非常的漂亮，就是蓬的好像有空气感在里面一样，这种就是最棒的。你也可以比较打开一点，然后当成比基尼的罩衫，整个气氛就会稍微转变。这一种呢反而会修饰你脸型，让你的脸型非常的漂亮，它可以拉成平肩或者是斜肩。这件我特别说，我就是前面不要太多纱，就特别想要有一种浪漫的女侠感，想要带一点可爱，然后又有点浪漫，但是又不想这么拘束，这件非常非常的棒啊，约会哦，超可爱。夏天一定要白色啊，非常清爽非常舒服的感觉，又想要轻松，所以就是 T恤 洋装，稍微比较宽的圆领，斜肩是 OK 的，因为它就是稍有弹性，出去不怕跟人家撞衫，更俏丽的感觉就是把这件衣服系腰带，裙子摆动起来的感觉更可爱。俏丽就在你坐下的时候，无意间的那种女人味就更漂亮。 Coffee Life， 我喜欢这两个英文字，所以我就说那我要放这两个字在上面，呵呵，我还不要放中间，我就是要放两套白色，再怎么样在阳光下呢，就是建议大家还是在里面加个，就是比如说安全的瓶口，或者是像这样子内搭裤在里面。我就是特别要就是有这样子的弧度在两只腿之间，后面呢就没有那么高。夏天一定要有透视感感觉的洋装，而且那个散发的迷人感是很难抵抗的哦，不知觉的女人味与可爱的感觉一起出来。那这个呢就是自己绑的，想要很轻松的，那你就可以这样子放下来，或者是绑在后面。如果不要用腰带，你搭上包包用侧背的那个整体感就出来了，就不会觉得哎，怎么好像没有腰身。内里呢是本来就是跟这个洋装附在一起，就有一种无论去哪边打卡都会非常可爱的冰淇淋感觉的甜心洋装，稍微结个感觉在这边，我就觉得很可爱了。整件的氛围呢其实是带着气质感的，所以也不用担心它太过的可爱。肩带是可以拆掉的，就看个人，腰身就是做得非常的顺。这边有松紧带，后面有隐形拉链，然后跟松紧带，所以不用担心这件会掉下来。它有个衬垫在里面，只要穿薄的 New Bra 或者甚至里面不穿，直接这样出门也是很 OK 的。好，这件呢衬衫洋装，肩膀非常的 free， 很宽松，但是呢旁边还有一点小开叉，带一点小小的女人味，轻松的场合都可以用的一件衣服，带着有点中性的可爱感。很多人都会在这一边消掉了，这件你只要穿个平口抹胸在这边就可以轻松出门。夏天，夏天，夏天出游，夏天出去玩，
不可以错过，赶快带着他们出去玩。